You were passing by, surrounded by all those butterflies. Suddenly they flew right in my heart. Must have looked like a living piece of art. 我是奶爸，我是新闻翠雪，我是木恩，我是叶子。今天我们人在哪里呢？昌邑 Airport Terminal 3。我们要去台湾了，耶！对，终于要出国了，终于要出国了，耶！我们终于等了很久，我们终于趁着他们的假期呢，我们就一起带他们去台湾去走一趟啦。而且这次坐的飞机是新的飞机哦。对，是 China Airline 中华航空 A321neo。我们第一次坐这个飞机型号啦，所以我们就带着我们的孩子一起去体验一下这个飞机到底带来有什么乐趣吧。最重要的是呢，我们这次要挑战的就是凌晨2点钟的飞机哦。对对，而且还是我跟2个孩子一起坐，凌晨2点钟嘞。好，我就感受一下到底我会有多么的困难。困苦，记录一下这个，我觉得也是以后看回去也是蛮美好的回忆的。莫恩，去到台湾，你想吃点什么啊？那个 with pancake 和那个 tuna inside。蛋饼是吗？妹妹，What you want to eat at Taiwan？ 看西我。我觉得最想念的还是蛋饼，因为我觉得在新加坡、马来西亚找不到台湾的味道。最让我想念台湾的食物，莫过于就是台湾的红烧牛肉面。看看呢，我们有机会的话呢，一定要去吃个够，吃饱它。Let's go! Some people have written books, some have afraid the 现在来到11点05分，距离我们上飞机还有3个小时，哇，超多时间的。莫恩呢还有很多精神呢，他现在在帮我推这东西。我们现在就去找点东西吃，然后过后我们去找一个角落去休息一下。现在时间来到12点40分，哇，超级无敌累的。小朋友呢都已经睡着了，现在我们就慢慢推着他们，也抱着他们呢一起去前往 boarding gate， 希望那边有地方可以坐，然后休息一下吧。这辆就是等一下我们要搭的飞机 ，China Airline 华航航空的 A321neo。老爸刚刚有跟我提起，这台飞机呢大概就是6个月左右的年龄，非常的新。那我们就等一下见啦。 staring into the blue sky and just waiting for a sign. Some they are certain of what awaits them when it all ends, but I don't know what will happen to me. Will I be remembered in a century, or will I be forgotten like dust in the wind? 上了飞机了，就非常的新耶。这个 screen 呢是超级无敌大，可能很久我们没有搭飞机了吧，感觉呢是非常的新奇。那现在呢是完全不能触碰的，可能因为是刚上飞机的关系呢，所以呢每个人的 screen 都是一样的，让每个乘客呢一上来的景观呢都是一样一致的感觉。座位呢是非常的简单啊，只需要转这个东西。然后呢，这个就是我们吃东西的餐盘啊，食物可以放在这里，东西呢都是非常的新的。这里呢有一张安全须知的说明卡，很久没有看到这种说明卡了。我大概是165cm， 这里的距离呢大概有2个拳头的距离，基本上整个 leg space 啊，脚的空间是非常的足够哦。这次的飞机好像是客满呢，超多人要去台湾的。这个头这个垫是可以调整的。这样的熬，基本上睡觉的时候呢就不会左右摆动啊。终于可以触碰这个荧幕了，你好 ，Hello， 那我选你好啊，开始。之后呢就可以选择很多东西，哦，蛮顺的嘞，果然是新的飞机，超 smooth 的，很像我们的 iPad 一模一样。那我们去选一下我们的电影吧，有 Aquaman、Avenger。都是旧的电影，黑豹啊之类的。那我选择这个呢 ，Fly Path， 这个就知道我们身在何处。双手按进去呢，就可以 zoom in。我们这边要前往台北。
在这里呢，也是可以购买 WiFi 的，有50 MB、8美金、100 MB、10美金、300 MB、20美金。儿童专区玩一玩，看一看。那我要玩一玩吧。这个什么东西好玩的？有很多游戏哦。How about 我玩一下 Angry Bird 好了。对，真的很不错嘞。这个就是我们以前玩手机的 Angry Bird 游戏，这个很好，我喜欢，重温我以前的时代的游戏。莫恩他们在看的电影上。Well, I don't know. How could I know what lies ahead of me? Am I part of a grander master plan? Will I be washed away like lines in the sand? 小朋友的儿童餐到啦，有意大利面，有面包 salad， 还有一点水果。这边呢有甜饼。莫恩呢是超级 enjoy 的，边看电影边吃东西。但是呢，现在时间来到2点的40分，要小朋友在这个时候吃东西，基本上是真的有点难度。我的飞机餐到了，经济舱呢基本上有2个选择，一个是鸡肉面，一个是牛肉饭，而我选的就是牛肉饭。基本上上来的时候呢就非常的简单，牛肉饭，还有沙拉、水果、面包，还有一个甜品。先试试面包的部分吧。就普通，面包上面呢基本上是蛮硬的，咬进去呢蛮酥软。我以为那个牛肉饭是那种台湾牛肉饭，不是诶，是新加坡 style、新马 style 的那种rendang beef 的那种味道，很好吃。牛肉饭的味道呢是非常的浓郁，咖喱味呢也非常的足够。哇，我可以不吃那个饭，我只吃那个牛肉，我都觉得非常的棒。并在凌晨如果吃饭的话，感觉非常的 heavy， 我就吃肉就好了。蛮合我胃口的。来到了洗手间，非常简单，这里有杯型洗手的地方，冷的水，这里呢有卫生纸，我们呢换尿片的话呢是可以用这个地方换的，这里就是马桶了，非常的小。Some people that put their faith into someone who's half their age, reading from a torn out page from a book filled with lies. But I don't know what to do. I'm staring into the blue sky and just waiting for a sign. 各位贵宾，欢迎抵达台湾桃园国际机场。为了安全起见，在请系安全带的知识灯没有熄灭前，了解开安全带。 Will I be remembered in a century? Oh, will I be forgotten like dust in the wind or the talk of the town? 我们来抽签，OK， 我们 try OK，the first one。Oh sorry。sorry。现在来到7点40分，我们终于下到飞机喽。耶！我们办了电话卡，然后我们去抽了奖，抽了奖4次都没有中一个，真的是没有运气啦。我们把机会呢留给别人吧。那我说一下刚刚我们抓飞机的经验吧。你搭了中华航空，你觉得有什么特别的印象深刻的地方呢？我觉得它服务蛮不错的，软体很好，硬体其实也非常的不错，因为它真的是只有6个月岁数的飞机而已，还是一个小 baby， 所以一切都很新。对，感觉东西都用得非常的好啦。食物方面呢，你觉得如何呢？哇，食物方面简直就是我们的最爱嘛，我和奶爸最爱，那就是牛肉的rendang啊。对，咖喱牛肉，哇，非常好吃哎。然后我想说的是，它的水果也非常的新鲜，我吃得津津有味啦。然后穆恩呢，他们的儿童餐呢，他们也是有吃了一点啦，因为半夜的话呢，他们也没有什么胃口，所以也不多做评论啦。基本上呢，整体上的体验呢都是蛮不错的。好啦，我们现在呢要准备去市区喽。Let's go， 拜拜。拜。Still you're the one who brings out the best in me.